郑爽、景甜都属于那种长相标志，还没毕业就已经大火的明星，和他们有着同窗之谊的阚清子，和他们一比成名之路就比较艰辛了，靠着自己的努力和拼搏才走到今天这个位置上。阚清子最近可谓是娱乐圈的大红人，频频登上热搜排行榜前几名，不论是和前男友纪凌尘的分手，还是参加综艺节目《我就是演员》，都瞬间让他成为了娱乐圈处在风口浪尖上的明星，接受着善良的赞美和支持，又或者恶意的批判。朋友看着他被黑，不支持也不跟风，似乎娱乐圈的成名之路就该经历如此一遭恋情曝光。张翰镜头前主动为阚清子，有谁注意清子拒绝的小动作？近期一组张翰与阚清子甜蜜互动的照片被网友发到网络上，爆料张翰和阚清子在一起了，这一句话一时激起千层浪，网友瞬间议论纷纷，事情的真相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小编特意去找了照片的来源，并看完了整段的视频，原来张翰和阚清子并没有在一起，两人之间的甜蜜互动只是为了宣传他们近期合作的新剧《如若巴黎不快乐》，主持人要求他们还原剧中的一个情景，本来是阚清子给张翰披萨的，但是张翰为了有心意在镜头前主动要求为阚清子，但是阚清子无脸不好意思，并后退了好几步想要拒绝，但是在张翰的坚持下还是很害羞的用自己的手拿着吃了一点，两个人为了新剧的宣传真是拼了。不过也有很多网友表示两个人配一脸，希望他们能够在一起，不论如何都希望他们两个能早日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，能够一直一直幸福下去。